好，再来，等我一下。来看这边，左边口袋6个5块，这边这个口袋有6个5块，这边有6个5块哦，我这有装6个5块哦，这边口袋呢装3个5块。请问我身上全部有多少钱？加起来对不对？来，你怎么算？6、53，全部的钱。好，我乘起来之后已经变成是几元几元哦，加起来所以总共是45。好，有一个更快的方法，时间。所以意思就是9个5元了，所以总共是45元，有没有一样？有没有一样？啊，所以呢，我教过你的，只要碰到乘一样，所以你要把乘一样的东西当成是固定的钱，都是5块，同一种钱，那前面就变成是叫做个数，懂不懂了？那几枚跟几枚，几个跟几个，几枚就是几枚硬币啦，会不会了？你就要开始加加减减啦。所以记得乘一样，先加减，再来乘。所以乘一样，这个要当钱，这个要当乘一样，你要把它当成是什么？相同的硬币或钞票啦，懂不懂了？那前面就是数量啊，所以呢就先数数量，懂不懂了？懂不懂啦？我问你这里100块，那里100块，你拿起来之后你怎么数？你是不是一张1、2、3、4这样数？啊，数完再乘100，对不对？会不会还是你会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、600，你不会觉得很麻烦吗？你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不就好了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刚好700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刚好800，你会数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、600、700、800吗？会，你国小1、2年级会这样子，会还是不会啦？所以记起来乘一样，先加减，再来乘。所以呢，乘一样就是指相同的硬币啊，前面呢不就是指数量，会不会了？会哦。好，所以再来，那你看这边了。好，那请问你咯，你会哦？好，那请问你了，我现在把这里改成6包红包好了。好，过年6包红包跟3包红包，每一包呢都包，不要啦，不要吵啦，都包7块好了，每一包里面包7块，所以呢怎么算？6加3括号乘以7啊，所以这里算完就是等于9包什么？9包，每一包包7元，所以你总共有对。好，那我再来请问你了，那如果这里改成 S 呢？这里改成 S 呢？所以答案等于对，数字乘文字连一起就好了，9S 啊，会不会了？啊，这边也可以数字乘文字什么连一起啊，这边也可以数字乘文字连一起啊。那我问你在相加呢，你还要经过这么复杂啊？9S。你看连一起就是乘，连一起就是相乘，连一起就是乘，连一起也是乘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边有乘 S， 这边有乘 S， 所以先加减，再来乘。啊，所以加减完是9再乘再连起来，会不会太麻烦了？啊，你直接就把它当成是加减就好了，6加3不就好了？会不会了？懂哈？所以注意听哦，它其实是因为乘一样先加减，再来乘，先加减再来乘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啊，因为都有乘到 S 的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是变成，所以你看的时候就会变成比较单纯，是不是就直接相加而已？
好像只有加法在而已，好像只有加6加3就是9啊，懂不懂了？为什么大家都有 S？ 因为你乘到我乘到，所以它也要先加减再来乘，也有乘到啊，都有的话就不要管它了嘛，所以你就把它当成只有加而已啊，就直接加就好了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懂了吗？懂了，来，再来，你翻开第5页，来重点写上。好，先加减再来乘，乘一样，先加减再来乘，会了吗？懂不懂啦？我不要再写括号咯，我就直接算出来了，先加减加出来咯，先加减再来乘，先加减再来乘，乘一样。哎，那时候就出现这句话了。多久以前？小暑假。暑假的时候就出现了嘛，对不对？乘一样，先加减再来乘哦。好，乘一样，先加减再来乘。会后先加减再来乘，先加减再来乘，先加减再来乘。好，那我现在把这个5元呢，最天的我改成 S， 我把它改成 S， 好了吗？会不会？那乘，那乘一起呢？6乘 S 呢？连一起啊，所以变 6S。好，乘一起嘞，3S。乘一起嘞，9S。啊，你有发现，就是直接加减就好了。有没有发现？会后。好，所以这里写上去，方法就出现了。好，你连 S， 我连 S， 表示你有乘到，我有乘到，会了哈。好，所以你就直接把它当成叫做同类，直接怎样加减就好了。好，你有乘，我有乘，我待会我也会乘嘛，所以大家都有，就是同一类嘛，所以就直接加减了，会不会？会不会啦？好，再来，简单了，6加 3S，9S 写上。好，我不要解释咯，来，如果要解释，注意看了，6S 其实就是停笔开板，6S 就是什么？对，那 3S 其实就是那要相加，所以怎么算？怎么算？方法是什么？先加减嘛，所以等于9乘，先加减再来乘嘛，会不会？啊，所以9乘 S 是不是又连起来了？那答案是不是回来了？啊，是不是很麻烦？反正你有乘，我有乘，那我加减完也要乘啊，所以大家都有啊，所以就同一类直接怎样就好了？直接就算加减就好了，不要再去想哦，你有乘，我有乘，我也会乘啊，懂不懂了？反正大家都有啊，不用管了，反正就同一类啊，就直接加减，懂不懂？懂哈？懂还是不懂？啊，再就你有乘，我有乘，我也会有乘啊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记起来还用下面这个方法吗？直接怎样？同一类，直接加减就好了，会了。来第二题，
太快了吧？2s 减5s 来直接加减，同一类，2减5不够减，先写负，倒着减。你们记号哈？真的哦，好，养成习惯。来第三题，负7s 加5s，所以呢，先算再花，所以5s 减不够减，先写负，倒着减，所以等于写上。再来第4题，负3s 减6s，来连续负，先写负债全加，所以等于负9s，收工。同一类直接加减，同一类，对，那同一类就表示你有乘我有乘，我也先加减再来乘，懂不懂？我也会乘到，懂不懂？啊，所以反正只有算加减而已，懂不懂？因为你有乘我有乘啊，那是不是你乘到我乘到，我先加减再来乘，我也会乘到，懂不懂？啊，所以大家都有乘到，所以就不要理它了，所以就是只剩先加减就是加减而已，懂不懂？懂了吗？懂后，好，再来。第5题哦，好多个哦，很多个，忘了很多个，算再花来打工赚的，所以等于5s，花的呢，花14个，好，所以等于，对，不够减先写负，倒着减，负9s 收工，难吗？是不是跟上一本一模一样？对呀，只是多年一个 s 而已啊。好，第6题，3s 加5s 减6s 加 s 减9s， 来，麻烦你先做一件事情，没有数字，0哦，这里0哦，没有数字都是1啦，补上去，好，很多个。哎，对，先赚再花，所以赚的，所以总共多少？9s 来花的，花多少啦？好，不够减，所以等于收工，写上。第6题，第7题，喝完了，很快哈。好，来了，糟糕，这题要小心哦，会错赛哦，出代志哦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有人有连 s 有乘到，有人没有啊。所以有乘到是这2个啊，所以这2个是同一类才能直接加减啊，会不会？所以呢，注意听咯，分成有 s 跟没 s 咯。来，有 s 的排出来，负4s， 还有。对，好，排出来，会不会？来，数字排出来，数字这里嘛，连它符号也是它的，你要排出来啊，再来，然后来算它。喂，你们2个没在专心啊！记着有 s 跟没 s 你要分开算，懂不懂？所以你要排出来，排有 s 跟排没有 s， 来排出来之后呢，变这里变2s 减。4s 不够减，先写负，倒着减。来这里好多个，先算再花。11减7，所以等于4，所以最后结合就是负2s， 4在这里了。没有写就是什么？对，就是赚的嘛，还有剩嘛，赚的嘛，还赚嘛，所以加4写上去。好，分2行哦，分2类。好，不同类分开，有 s 排出来，数字排出来，有 s 排出来，数字排出来，分2类，分开算，会还是不会？
来下一题，来把有 S 的抓出来，抓。还有没有人？等一下，还有人没写完。写2行而已，再把答案写上，组合起来就好了。来下一题，停笔，笔放着。坏起毛病，来看，把 S 有 S 的抓出来。负 S， 再来。这里抓出来，再来。这里负4S， 还有吗？没有的话，来再来，没有数字。1，所以连续负。再全加，所以负 S。好 ，S 算完了，来算 Y 的，算 Y 的 ，Y 的 ，Y 的 ，Y 的，来排出来。好，再来很多个，先算再花，只有算没有花，加，全部都是加，所以加起来等于11Y， 会不会？好，你没有跟人家讲，表示就是你赚来的啊，懂不懂？我问你，我钱拿出来，这谁的？我的啊，我还跟你讲说是我赚的，不用啊。所以记得没有符号一定都是赚来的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懂哈？没有强调就只赚来的，懂不懂？懂哈？再来下一个数字抓出来。这里负7正5，好，所以就变成负7加5了，所以变成等于，来开始3个组合在一起。写上。完了。我们上到几点啊？6点半还是7点？6半。要修，维护不维护？有没有挡住？活该。关我什么事？好，那我可不可以再请问你，从第1页学到现在第5页，你到底学会哪些东西？你都忘了，你都不会整理，你们都不会整理。记起来，数字年文字，讲错了。数字年文字，数字年括号年括号都有乘，听得懂了？懂哈？所以都有乘，省掉了，对不对？乘的时候呢，记起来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，然后乘 S 连上去。所以你记起来啦，你只要记起来数字乘那个什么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，乘 S 连上去，数字乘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，乘 S 连上去，会不会了？6乘 S 连上去6S， 会不会了？负2乘 S， 负2S 连上去就好了。所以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，乘 S 连上去。数字乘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，乘 S 连上去。又多学一个了 ，S 跟 S 加减减 ，Y 跟 Y 加减减，数字跟数字加减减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会哦。好，再来这里写上去重点，这里。好。
好，收工。我就是把前面学的东西全部都合在一起的、啊。我们上次不是学符号乘符号、数字乘数字乘 s 连上去？今天不是学加加减减？现在就把这两个通通用上去不就好了？会不会了？会不会？好，好了吗？好了，好，再来，那开题目了，简单了，这里你应该会了。来看这边第一题，来注意看哦，画里面能算吗？不能算啊。好，画里面要算吗？你有 S 我没 S， 所以不能直接加加减减啦，不能啦。这里也不能算，对，那不能算里面，那再来下一步就是要圈外面，这里要圈外面，圈外面。好，再来就学会啦。这不就是我们上次学的吗？我们上次学这一小段一小段有没有？我们上次不是学过这一小段一小段一小段的？你翻课本第几页？第3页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？有。因为用分配率啊，有没有？有。有没有啦？有。6加3乘以9，来看这边，6加3乘以5，来看了，我可以怎么做？我就将我算完乘以嘛，是不是15？那我可不可以换一个方法算？我可不可以6乘以5再加上3乘以5，那等于65，30加上5，3，15也是45，可不可以？两个方法有没有都算出来？有没有？有啊。可是我现在里面这两个我又不能算，这个又不能算出来加完，又不能加成一个数字，那我只好用这个方法啦，乘进去啦，懂不懂？我们懂不懂啦？这两个可以加完吗？不能。这两个加完多少？我不知道啊。懂不懂？因为不同类，懂不懂？到底懂不懂？懂。所以我就要换一个方法，因为我不能把里面算完，所以我就要换一个方法，就是乘进去啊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所以来开始了，来乘进去，画箭头，来只有数字，那你就数字乘数字就好了。来符号照写，负55加47，好，换下一组，乘进去只有符号，所以找符号，没有就是正，负正，负正，恭喜你，来再来，有符号有数字，乘进去，正负23，连，正负正24，来有 S 的排出来，念，负20S 加9S 减6S，来好多个，先算。再花不够减，先写负，倒着减。好，来数字排出来，28减2加8，所以呢先算再花36，减2，所以等于34，来组合等于负，写上，就这样子，就是把以前很多个组合在一起而已啊。好，符号都要给我写哦。不要给我漏掉东西，你为什么把这两行漏掉呢？这要靠你自己排出来算呢。同一类跟同一类算。好，有 S 的跟有 S 的加加减减，数字跟数字加加减减 ，S 跟 S 加加减减。好，那乘进去要记起来哦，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，有 S 要连上去。会难吗？真的不会哦。好，哪一个东西都不给我漏掉哦？你有没有给我漏掉？有啊，你这里给我漏掉啊！
这不用写，你们知道哦。2的前面你没有写哦，你自己知道吗？知道哦。好，你有没有给我画这个箭头？有。好，这个箭头就是分配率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你有，我也有，分配到了，懂不懂？大家都有，懂不懂？好，你有乘，我有乘，大家都乘了，分配到了，分配率，乘法分配率，会了吗？好，课本合起来。好，把黑板当成是你的本子，你做一遍啊。你会做了，待会不用看你自己的本子，你就会写了啦。来，第二题一样，算里面不能算，所以呢，圈外面。算里面不能算，所以圈外面。算里面不能算，圈外面。好，他没有，再来，开始沉进去，沉进去。减啦，因为你是在2个数字中间，减。好，沉进去。又是数字跟数字之间念减啦，减。负负，4乘7，正正，33，有 S， 正负，32，最后照抄，会不会了？会很难吗？不会哦，来开始分类。乱讲。符号你有没有在看啊？负4S。好，再来。不够减。来，数字排出来。4。来，先赚再花。来，组合。写上。我不要画这个箭头了哦。自己乘的时候念出来哦。正，有没有？要跟像我刚刚那个哦，要把它念出来才不会写错。4、5、20。念。自己念，小声一点。圈好之后开始沉进去，然后都要念。够了，我要写完第6页给你回家当功课。我一口气讲完这一面。看一板，课本合起来了。来圈，画里面不能算，所以圈外面。好，这个符号也是3的哦，没有它就没有这个符号。懂不懂啦？所以你在圈的时候，你可以看这边，你可以圈这个吗？你可以圈这里吗？不行哦。对，因为你们2个乘完，这个乘完会这一个是一个数字这个符号所以是属于这一组的，懂不懂？所以符号要圈哦。好，圈起来。再来下一个，圈正2，下一个圈符号。来，开始，小心有符号有数字，所以你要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。来，开始2照抄。正得正34，正35，有 S， 正23，有 S， 正负26，负正负，剩下自己算，会了吗？会。把有 S 排出来，没 S 排出来，然后再加减组合，懂了吗？懂。好，再看下一题，来第4题，来一起哦。好，我在念，你要念哦。你自己做的时候也要念哦。来，开始了。负正32，有 S， 负34，你自己写的时候会点来点去吗？会哈，也会点吗？会哈。来，或这里正45，有 S， 再来正负49，负正。负会不会了？会了哈。好，下一题，第5题。好，下一题，我会不会讲太快啊？第五题不能算，错，我讲错了。可以算吗？
可以啊，这两个可以算啊。啊，负三，头抬起来看，不要写了，你不要再一直圈了啦。来看第五题，了。你有 S， 我有 S， 你的数字负3，我的数字没有写就是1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负3加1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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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算再画，所以变1减3，所以负2。所以呢，你里面算完是负 2S。好，2前面负 2S 算完前面负 2S， 排出来就好了，会不会？会哦。好，前面还没动，照抄，不要写。再来，这里。负9减2，花9块，花2块，连续负先写负再写负11嘛，所以排下来 5S， 排下来负11，再来换这个6减3，还有3再减4S， 会不会了？来前面照抄，照抄写上去。好，画里面。好，再来呢？画里面画完了，算完了，画里面加减算完了，再来呢？哎，画外面。好啊，画外面，连一起就是相乘，所以你现在准备把它乘进去，来开始乘了。符号乘符号，正啊又放第一个，所以可以不用写。再来，符号乘符号啊，讲错了啊，72忘了写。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，所以一开始是14。好，符号乘符号，停笔，课本合起来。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，有 S， 再来，符号乘符号，符号乘你的符号，按没有写就正嘛，正，数字乘数字，20有 S， 正负得负4乘11， 44，负乘以3，负3，负正得负嘛，只有3就写3嘛，再负得正，只有符号你就乘符号就好了，会不会了？啊，再来，恭喜你，你又会算了，来注意看咯，把 S 排出来一起算，所以是 4S、20S、4S， 所以总共38S， 数字排出来14减44减3，所以不够先赚再花，不够减先写负，倒着减，会不会？会了啊，所以排出来38S 减掉33，收工。这里是那个哦，礼拜六要考的，礼拜六考这里。正负数已经考完了，考这里几题哦？1、2，这里7题。我是有时候会考功课的。是啊，对，上次有多啊，对啊，因为要凑到。第11页。对。1、2、3、4。好，礼拜5再讲。反正就是考类似这种的啦，好了吗？所以我们再复习一下，画里面加减减，圈外面乘进去给每一个，画里面加减减，圈外面乘进去每一个，乘进去每一个，会不会了？画里面加减减，画里面加减减，画里面加减减，啊，圈起来就乘进去每一个，懂不懂？会不会了？啊，再来就是又是加减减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所以不难咯。所以你上一本你学得好，这个就简单，会不会了？都只是加减减。好，再来下一题，第六题，你赶快听完，我赶快留时间给你先写功课。好，来画里面，加减减，5S 减2S， 对，3S 减8加4，减8加4，对呀，负4啊，变4减8。负4不够减，
好，再来照抄，再来画里面加加减减，负9减3，负9s 负3s，乱讲。连续负先写负再全加，负12有 s， 再来2加6，8啊，要写符号啊，对，好，所以最后再加5，再来圈外面乘进去，圈外面跟着我一起做，待会你做才会快，不要先写，不要先写，写了没有？回家功课一大堆嘞，你写了，来乘进去数字，只有数字你就不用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，乘文字粘上去了，记起来只有数字你就念数字乘数字就好了，来只有数字，数字乘数字。好，有 s 就写，来43，对，来小心有符号有数字，所以你就要念哦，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，有 s， 符号乘符号，数字乘数字，好 s 排出来9s， 对，来数字排出来负12减16加正5，好，来先算，再花。排进来，33s， 对，好，写上。这个你会，后面都会了，快教完解 s 了，你们学会国中1年级的，所以回去可以帮你哥哥姐姐的忙了。如果他们是国1，高中就别理他了，哎。你就是问他，你以前这个时候什么学什么？你看你那时候学的，我现在就学会了。对啊，所以你再给我5年，我就可以干掉你，就跟你哥哥讲，姐姐讲，对。所以你就跟他讲，以后你要瞧得起我。国二的话，好，这是第几题？第6，再来换第7，换第7。换第7，来换里面，不用加加减减，好，其他照抄，好，到这里来，这里换里面算，报给我，对，好，3是负的，负3，好，再来照抄，那这里可以算，负4加7， 7减4，3啊，什么3s 啦？好，写上。再来圈外面，好，只有符号，有符号有数字，好，有符号有数字，来准备成了，课本合起来，你们，我讲的太快，你们，课本合起来，来帮我，课本合起来了啦，来开始了。负 s 啊，数字乘文字连一起啊，3s 啊，好，再排出来。好，再来排出来数字。赚的，哎，不用，加9减9先抵消，所以变成不够减先写负，倒着减，排上去，收工，写。